夕阳把我们的影子拉得很长，你突然转过头问我今天怎样，我缓缓把视线移向身旁，心跳声它的面风声走快进时光，明明平常走的路没那么漫长，今天怎么舍不得走，早上此刻中央，悄悄地伸出大手勾住了衣裳，像是不想结束这场青春校园风。